目前的国情下，并不是所有的准妈妈在怀孕了以后都可以得到及时的休假。很多孕妈妈即使是在怀孕了八个月之后仍在工作，尤其是在怀孕初期的时候，孕吐的情况尤为明显。这个时候应该怎么办呢？六成以上的怀孕女性有过早晨起床后呕吐的经历。早期孕妇的妊娠反应十分厉害，每天在办公室工作时可能会突然感到要吐，然后就拼命往卫生间跑。这也许会妨碍怀孕期的正常工作。那么我们可以事先做好准备，到时就不会那么狼狈了。如果你有呕吐现象，最好随身携带毛巾和漱口用品，上下班时注意沿途的公用设施，随时计算出去卫生间的最快路程。如果你因为种种原因但是还不能把怀孕的事情告诉单位，那么应预先想好一个比较有说服力的理由，但这也只是权宜之计。特别是你已经下决心要这个孩子时，就应该尽早告诉单位领导，以免影响单位整体的工作安排，也便于得到同事的理解和体谅。如果你的呕吐过程持续时间比较长，而且比较严重，那么趁早告知公司，并提前做好你的孕期工作计划。呕吐通常会在怀孕三个月时终止，现在需要你做一个比较详细的有弹性的时间计划表，根据实际情况估计自己的承受能力和可能遇到的困难，对工作做出实事求是的承诺，尽量把工作安排好。怀孕早期发生的呕吐是一种正常的生理现象，不必过分紧张，通常对健康没多大影响，不需要，只要保持心情愉快，情绪稳定，注意休息即可。多数人到怀孕12周以后，这些症状可以自行消失。当然，那些吐得特别厉害，吃什么吐什么的孕妇，代谢变得紊乱，就需要去加以必要时要住院输液。妊娠剧吐可从以下几方面着手。一，在食物的选择上，应以易消化、清淡为主，此时不应进食过于油腻滋补的食物，以免增加胃肠道的刺激。富含碳水化合物、蛋白质、维生素的食物应为首选，如粥、豆浆、牛奶、藕粉、新鲜的蔬菜水果等，可少食多餐，但要有规律。二，注意休息，保证每天有8小时的睡眠，避免过度疲劳，但不需经常卧床，白天可适当运动，卧室的门窗应敞开通风，保持空气清新。三，避免一切不良的情绪刺激，不要看过于悲伤的电视剧、电影及书籍，可多听舒缓的音乐，保持心情愉快。四，适当补充维生素，如口服 VIT-10 毫克、VIT-60 毫克、VTC-10 mg， 每天三次，直至症状明显改善。不能口服者，可采用肌肉注射的方式补充。五，呕吐特别厉害者，可在医生指导下口服镇吐剂，如苯巴比妥、冻年龄等。六，可咨询中，辩证服中药，有比较肯定的效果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